诺万丹的这一处泥火将在下午2点过后再度的喷发，那么居民听到了这个地底下不断的传出这个冒泡的声音，也赶来查看。先带您看看现场状况。呀吼，嘿嘿叫安尼。啊，天气伤热是安怎呢？无啦，闹地震就拢会啊啦，我咧一早都我咧念讲。伊落一年啊，地震啊，咱最近发咧啦，地震我讲差不多这两天咱家就有啊啦。居民说，每次有地震呢一发生，这个泥火浆就会喷发。那么由于呢它往四周的来蔓延，所以包括旁边的农地也受害。那么农民也赶紧的要找来怪手，将整个泥火浆的面积给控制围堵。但你听看看农民怎么说？叫怪手来就是围堵，就是让他不要把那个受害的面积。扩散出去。农民说，每一次只要泥火浆喷发呢，就会从高处往低处流，流到他们的水道。过去呢，甚至连附近的民宅还有庙宇都受害。那么幸好这一次喷发的这个面积看起来还是在可受控制的范围。不过居民也找来怪手，希望可以围堵，把损失降到最低。